用了几年都会记过去，才发现回到原点。我们不被世界改变，好像也不是我不对，这就是人类无今天的世界生存。希望在新的一年里面，甚至是接下来要到的这个美好的季节里，耶诞节也好，跨年也好，明明每一个人的身边都有好多个亲爱的够爱你们，可以吗？